变一分嘛，对，我一个料理好。来泡一杯黑枸杞。开始做早餐了，先来焖一杯银耳，放个3勺，4颗桂圆肉，红枣片，枸杞，放一杯40克香就可以了。再蒸2根黑糯玉米，早餐我就喜欢吃这种粗粮，这个黑糯玉米超级糯，超级甜。今天早上蒸2根。模式选择蒸，18分钟，打3个鸡蛋，小粉。一会儿给孩子们做一个西兰花虾仁鸡蛋饼，来点盐，刚刚忘记加盐了，来一点松蕖签，开锅喷油，倒入虾仁，倒入焯好水的西兰花，倒入鸡蛋液，把它摊平，给它翻一面，有点散阵了，出锅，超级香，就是这2个地方掉了2个虾仁，有点影响美观，太香了，给它切一下，切好了。好久没吃鸡排了，再来加2块鸡排。锅里给它喷油，开火，中小火，油热把鸡排放下去，这个是奥尔良口味的。鸡条煎好了，盛到手术菜单上来。这一块有点焦掉了。鸡排。给老罗和婆婆来下个面条。刚刚接到小冉学校的通知，他们学校停课3天，这下子要在家里待3天了。我们这边疫情也越来越严重了。葱花蒜末小米辣，来一勺麻辣酱。这里地是有油了，那就给它擦一下。来点盐，倒入煮面的开水，煮好的面捞出来。来些花生米，忘记煮青菜了，青菜就不放了。OK， 超好吃的麻辣汤面。来，麻辣给你好了。小马车吃到了，小马车吃到了。弟弟老师。看我，奶奶，干嘛干过来？那我来养狗吧。哇，这来。把玉米拿出来，玉米对半切开，黑糯玉米，满满的花青素，夹2袋每日坚果，打到这个，来一个比较好。银耳焖好了，把银耳给倒出来。今天加些牛奶下去，下一些孩子喝的纯牛奶，奶味的银耳羹。吃早餐了。谢谢。干嘛呀？哦，要姐姐这个呀。他看到你在吃这个。来。核桃汉堡，会不会说？妈妈，你鸭里面加了牛奶吗？对呀，加了跟你一样的牛奶。我喝一口好不好？可以呀。好好喝。好好喝呀，多喝一点，再喝一些。明天妈妈给你也焖一碗，好不好？好。要不要？要说什么？不客气。要吃吧。
好吃呀。大口的吃。干嘛？爸爸吃。爸爸吃，对，爸爸也吃了。宝贝吃，爸爸吃。我煮汉堡。这好烫啊！嗯，我刚刚放在这个暖菜板上面暖着的，好好吃。重口味。谢谢你。吃。加油！炸鸡，汉堡有没有加油吃呀？炸鸡，哪里枣子啊？没有啊。枣子，里面有虾、对虾仁，还有西兰花。吃讲。汉堡头发又长长了耶，我发现了。改天又给你剪头发了，汉堡。好不好？妈妈，我这牛肉喝完了。上吧。加油吃玉米啊！干嘛呢？你还没喝完，我知道的。干嘛？喝完了没？喝完了。喝完了呀。哦，对，吃玉米还有一点点，是不是啊？吃不出来了吗？嗯